整栋焦黑，满地烧毁物品，及时火势控制，但内部仍在冒烟。消防员持续灌救降温，再调派重机具开挖清除。昨天在下午六点半左右有第一次做火势扑灭，一电池陆续有在做化学反应。 那它中间有复燃。新北深坑区这间光电公司二十号下午发生火警，经销调查，起火点在地下室囤放大量杂物、纸箱和纸张，迅速往上窜升，甚至蔓延到隔壁加厂房。其中一到三楼有大量蓝牙耳机、行车记录器等三 C 电子产品，还有将近7000颗锂电池，容易复燃，闷烧超过20小时。这边其实离深坑还好啊，没有太远。飘到新店比较神奇，而且新店听说是很浓。跟我也有味道哎，我想说有可能飘那么远吗？ 闻不出来什么味道，可是就真的很臭。猜这个是风箱问，然后昨天那火势应该烧得很旺，没住附近一样被臭味困扰。网络上讨论度也高，因为各行政区都有人觉得刺鼻不舒服。虽然事故地点在深坑，但因为当晚吹东风到东南风，污染物往下风处西侧扩散，从临近的新店、文山、大安区一直到中永和、中正、万华，甚至三重、芦洲、最远林口区，都有民众留言说自己闻到臭味，几乎弥漫整个 双倍。在北台湾的部分，它本身就是在背风侧，大环境上来说，它的扩散条件就不是这么好。那明天东北季风增强之后，那风向改变，风力也会增强，预期也会改善一些。火警恶臭严重影响空气品质，临近的电子代工厂金宝宣布，确保员工健康，先居家上班。东南科技大学也表示，让教职员提早适应一点下班。包括国建署地方教育局都提醒，外出戴口罩，适当关闭门窗，减少吸入过多污染物。三立新闻李文胜、郑家轩，新北报道。 同样扩散刺鼻恶臭弥漫，闻了一整晚，有人诱发气喘，有人呼吸困难，送急诊。但双北市长人在哪？市府一直没有任何消息，整个路灯照下来是灰蒙蒙的一片，然后李明就会慌。双北市民被臭到整晚睡不着，怒气灌爆台北市长蒋万安脸书留言：睡饱了吗？鼻塞吗？很酸，讲市府 慢半拍，它数值都非常低的话，代表说它整个的影响是非常的轻微的。新北环保局火灾现场及时监测，显示空品已经恢复正常，四种气体包括硫化物、硫化氢、氨氮有机污染物显示侦测结果都是零。第一时间接到通知的时候，我们就进驻到现场来做那个空气品质的一个检测，那一直持续到现在为止都没有中断。 那我们检测的结果目前都是那个低于国家的一个标准。侯友宜也在脸书公告，数值都降回平常值以下，没测到戴奥星，可民众不领情，怒轰睡到现在才发文，质疑前一天就开始烧，直到浓烟散去再测量有什么用，而且电池燃烧出的有毒气体氟化氢，机器也测不出来，产生一个气体。 像那个氟化氢，氟化氢对肺部有伤害，如果大量吸到，也会伤害到我们肺部，甚至呼吸衰竭。一场大火引起的空屋恐慌，刺鼻烧焦味已经逐渐淡去，可双北市民怒气难消。三立新闻李威宇、柯佩璇新北采访报道。